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鳄。今天到这个中高档小区里边来装一台富士通将军空调，是一台全新的。人家买了这个空调，11楼有高空费，等会儿上去看看这空调好不好装。这空调看了一下，目测好像不难装。这台好熟悉啊，这台不是我当年来装脱水盘的吗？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没啥印象。这楼层高了，最高就10楼，干顶楼来了。这得收多少高空费？9层还9层以上都是150，20层以上也有200了。哎呀呀，欢迎，久等了。那边不等你吗？你不来，我们也不敢进去。下雨。富士通将军空调，哟，这款好像还蛮高档的。看这个内机造型，这壳这么厚，外机质量31公斤，哟，可以啊。外机应该是双排的，内机是10公斤。白色，他们的铜管通常都比较长。其实富士通的空调还是可以的，知名度差了点。你这知名度差是有原因的，这家伙你没遇到我呀。这空调装的有点意思啊，装在这个拱桥的桥梁上，背后走管，装在这个位置，还是管子还挺长啊，这台可以啊。顶楼来了这外机放哪去了？你捡吧，宝宝让先捡。这个是这是外机啊，这是外机。对，它的管子和线都在这个外面。像我们国产的，它那个线都是内机都是接好的。对的。这个小日本的，它线是需要自己动手接的。我已经装了2台，你装过是吧？效果怎么样？在南通。效果怎么样？蛮好的。蛮好就行。所以大家都熟悉的，你知道吧？所以我用这管子是好像是3.5米的。这管子是3.5米的，没有5米，5米它不够的话需要加长。那个柜机好像是5米的。柜机4米，6.35、9.52。好像开箱了。我这个顶楼也就是这一块也是我。看一下。这款空调就跟个胖子一样。跟个胖子一样。不是，挺好，这是好空调。好空调才有这个造型，知道吧？我们国内的空调它设计的都比较就扁平或者圆弧形。这小日本还设计的方方正正的，小日本它那个房间都不是太大，你看它这个设计的管子没拆，2斤能下的。这个哎呦我的妈！胶带不要钱，哇塞，全是胶带，发的非常的牢固。对吧？线要自己接，这线是要自己接的，一般大金的好像也自己接。这国产的就好，国产的它这个给你比较方便一点。这个是要自己接的，接老一点。红白黑，对，红白黑，白色是零线的。行 ，OK。老婆，你说他们的空调为什么内机不需要保压？怎么他们这个没有保压的嘛，也没有气儿，有100%把握不漏气啊？这是我干空调6、7年最喜欢的头子。真的，我真不骗你，我干了这么多年，我就非常喜欢它这个头子。它这个头子跟这个接口非常的吻合，就很轻松的就进去出来，不容比较丝滑。管线都包了5米的铜管都包完了，你看我还有这么厚的扎带。国产学习。有的时候啊，不是我们帮着人家说话，人家5米的铜管线都包完了，一卷扎带还有这么多。最起码还能包一个我们国产的3米的铜管的，就它这一个扎带，最起码能包我们国产的3台空调，差不多。你看这5米，那包完了还有这么多呢。这台不好装，外机是装在这个地方平台往上翻的。小哥要闪亮登场了。不好干，今天关键下雨。真难爬，这种往上翻的最头疼。你把外机拴好，它这个有点重啊，31公斤的外机。日系空调啊，通常只要上了30公斤的，基本上这个空调的价格都是非常的顶。这台空调估计要4、5千块钱。我是凭感觉，因为我们经常装，知道。好了，自己腰上拴根绳子，来上，把顶出来，先顶到窗户那边，顶平啊，顶出来，顶出来，重头给我顶出来，重头。慢点，常常跟你松一点，上来了，松一点，好，安全，松，绳子松。这口真是不好整。通常要论小哥的性格，这种往上翻的，一般我看到这种我扭头就走了，我不愿意装的。因为有的时候我还是那句话，挣再多的钱，没有自己的安全重要。通常我们看到这种，我说你拍拍屁股就走人了，不好意思，我装不了，你找别人装。
但这一期不行，这一期因为大家都知道有个别的因素在里边，所以推不了。我们现在抽真空，它这个跟我们国产一样，都是用的易燃易爆32环保型制冷剂。你们看了我这期视频，是不是又会想，小哥你是不是应该收人家票票了？怎么这一期净说人家好呢？你别的怎么不说？其实别的也没啥说头。之前装过2回，在前年或者大前年的时候，这空调确实效果，凭良心讲，蛮好的。而且空调它内机不带电辅热，它的热量都是非常的 OK 的。在这个日本空调基本上都是不带电辅热的，他们是纯靠压缩机和内机盘管、外机盘管。这一点确实值得给他们点个赞的。有的时候可能说他们做空调比较早，我们现在国产空调也非常好，你不要老是这样说，我们国产也 OK。其实我们国产空调有的时候我也不是没说，也不是没夸，对不对？但有的时候每个人不一样。但就像你说格力好，他说你收人家票票了；你说格力不好，喂，他说你这家伙你专业黑格力的。你有的时候做人难，做好人难，想做一个说实话的人更难。空调全部装好，它这个盖盖是一体的，所以这一点做得非常好。线我也给它包了。正常小哥装空调你都知道，线基本上都给人家包的，看起来是个整体，舒服一点。正在试机，我们稍微等一会儿。好的。看这机器，这厚度。怪它这2张嘴，多性感，上下挡风板这么大，我。它是2个，一个闭合板，还有一个是上面的。这款好像可以左右调风的。可以。对，它有左右调风的。出风口真大。出风量大，效果来得快。制热我看4500瓦，可以的。没有电加热能做到这个也非常不错了。它比较简单好用。对，简单好用。对。我那边好像都是这个，柜机也是这种。怪现在你们家都热起来了。那边也装的这个。那就不用管了，那就都懂。空调我们装好下来了啊，这款空调效果确实好，但是它这个制热来的稍微要温柔一点。一开始你感觉温温的，慢慢多等一会儿，那个热量一下子变成大风以后，它出来的热量就非常的热，效果还是非常的完美。但是还是那句话，1分钱1分货，这空调估计要4、5千块钱，咱也没卖过这款。但是通过我们的安装这些情况来看，这款空调应该售价在4500左右啊，4500可能还要往上一点点，反正4500左右肯定是要的。还是那句话啊，这空调一般人都没听过。你一开始我装这品牌我都没听过，我寻思这是啥杂牌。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